来，最近咱家老铁都说我太抠了，大波龙也不舍得吃了，咱家给他搞一个2只10斤一个的大波龙，给它搞里头。帝王蟹必须8斤一个的啊，给它搞里头。双击不是要的，咱家老铁看着过瘾的话，自然会给的。来个七彩味的，下锅。咱干人锅盖焖那个7期49分钟，下视频开喽！喜欢的哥姐给个双击，加关注，感谢。